讲出来，不讲话了。礼拜去做礼拜时间，就出来泡头啊！无啦，怪怪是安怎？因为这条歌太好了，为你来，我们爱听较侪啦。我是讲，咱礼拜日这有当时哦，咱真侪物件哦，有咧想吼。一般的时阵，咱拢表达，但是你教的是咱家另外一款人。严肃，是吧？是不是太严肃？我唔知。其实咱去想这个物件，跟咱咧进入这个主题以前，咱讲咱要服侍基督，基督是倒位？你请坐。今日基督伫倒位？我讲身边迄个，啊，有你伫甲隔壁咧讲你是基督。啊？到底基督今日咱要服侍，要咱服侍？咱讲遮尔济，其实我相信一个，咱真济人今日拢一个，知影牧师一个重点就是，真正是爱去做，机会拢伫遐。上帝给咱太侪机会，其实咱拢流失去啊！一个感动，你就去做；一个感动，你就去实践，唔免去等。上帝给咱遐尼侪机会，但是咱拢把握所有的机会去活出基督的事。我相信教会今日不是安尼，咱拢是要等。咱要等什么？等个主再来。其实上帝的子耶稣基督，大家拢伫这个所在，敢不是？咱来看天文台后书这段的话，第二章的第一节到第七节。咱这边安尼小可改变一下，我大家拢做位读吼，所以唔知影大家读了安怎。咱这边咱请姊妹来读就好。哦。是咪？因为你是，我听你苗的查，这个姊妹声，咱请姊妹来读一下哈。来，这段话来。所以你教会有真济事吼，咱讲事工，当然有真济叫做代志，都是咱唔通袂记住。事实上，这事奉的事工，唔是咱干那出力
做，更加重要。是甲遐个同工、甲上帝同工的这兄弟姊妹做伙去，伫书房的内面来学习耶稣基督的款式。每边啊有一挂同工的代志，有当时同工同点到尾啊，结果讲后边绝对无要甲你同工。我相信，咱伫这個过程内面真可惜。伫教会内面嘛呢，后边唔通阁算我做执事啊。我拢咧等待伊讲教啊，吼，敢若要落台啊，足欢喜个。阿弟姊妹，上帝给咱机会，是咱来去做伙伫遐学习，变到真侪耶稣基督。像说伫教会这个事奉真重要，咱要去事奉，咱要去服侍。咱弟兄姊妹，头拄仔咱讲个，这是耶稣基督学生个标志。咱要事奉个是有一个属性个迄个确信。是保罗在哥林多前书的时候，伊真清楚，当伊写批给这个教会，这个教会甲今仔日所有教会拢差无偌济。上帝教会就是安尼，你唔通认为讲上帝教会哦，拢有迄个叫做完美的教会。有人听讲这个笑话，讲伊要去找一个完美的教会，有啦，你若去，迄个教会就无完美啦。世间无迄个完美的教会，但是就是因为教会无完美，咱需要上帝的救赎，需要耶稣基督的恩典。咱拢知影，咱拢是求救赎的一群，所以保罗伊讲，我是保罗对上帝旨意，我忘掉做基督耶稣的使徒，我甲所提尼亚底下配合哥林多城上帝教的信徒，恁伫各地呼求咱的主耶稣基督名的人，同款拢伫基督内面忘掉做信徒，归伫上帝。基督是因的主，也是阮的主，愿咱的父上帝甲主耶稣基督恩典平安赏赐恁。来，有一段话，我感觉这是咱。所有教会兄弟姊妹拢一定爱知，基督是因的主，基督也是阮的主。当咱做伙同工咧侍奉的时，当咱站跟对耶稣基督脚步咧行的时，咱这个是咱一定爱把握会掉的。基督那是伊的主，基督嘛是我的主，唔是基督，敢那是你的主，啊，基督唔是伊的主。你安怎三个服侍，这个？是咱一定爱随掠掉，对某来看，伊在意也是一个。哥林多的教会遐尼济的纷争，我相信的纷争可能比咱今仔日也较毋是遐尼济。当时的初代教会遐尼姊妹，人数拢足少。你毋通认为我保罗哦，迄哥林多教会敢若几千人无啦？其实当时的教会人拢足少，可能拢比即摆波士顿教会较少。我若看哥林多前书迄本册哦，奇怪，迄问题较。看他真复杂嘞，这个代志拢会发生。当咱若无将迄个焦点放伫耶稣是主的时，这个代志拢会发生。所以保罗伊写这个批去，伊要甲人勉励，伊知影教会是耶稣基督的身体。上帝伊要怎去做什么款的教会，伊就将迄款的教会放伫迄个教会的文书，所以都按彼此来建立。所以哥林多前书十二章。到十四章，随上拢在讲教会文书的代志。伊讲文书作侪款，却是共一个圣神所签署的；书法有作侪款，却是共一个主所签署的；工作有作侪款，却是共一个上帝所赐予每一个人工作的能力，为着要让大家拢得到好处。圣神伫咱每一个人身上所彰显，也是无同款。每一遍咱咧书法的是爱记，唔是咱有法度做啥物。是上帝透过耶稣赏赐予咱这款的侍奉的机会，无同款的侍奉，无同款的工作，但是拢是出自同一个圣神、同一个上帝、同一个主，因为有一个目的，要起造耶稣基督的教会。所以，咱来把握这个物件，伫教会咱拢做，唔盲讲，大人做代志拢甲你同款，安尼较好做，对无？啊那。讲一个这个议题，啊，就大家拢差不多拍鼓啊，鼓掌通过，哦，安尼感觉讲安尼咱有受支持。啊，有一挂人哦，就边啊，甲你吐咧，哇，你感觉讲，啊，无你是无合群了，啊，就开始讲教会啊合一。什么时阵在那里讲教会合一，就是教会无合一的事。实际上，教会合一不是咱有法度去改创造的，伊讲是上帝所赏赐圣神合一。合一是对圣神来，互咱来领命。保罗伊真清楚，讲基督真是一个身体，有真侪机体。虽然身体有真侪机体，到底也是一个身体。
同款，咱无论是犹太人、希腊人，做奴仆的、自由的，拢共一个性情受洗，加做一个身体，同款享受这个性情。身体毋是只有一个机体，是对真侪机体来构成。即个物件，咱其实拢伫教会讲到臭身体，但是到底是啥？咱两万一个教会看起来，大家拢做一致，啊，拢做同款。啊、所以我若咧厝吼，大家拢爱来 support。啊，若无甲 support， 啊，你这变做想法搞无共，做法搞无共。遐尼怎啊？伫今仔这个世代，咱要服侍基督，咱来对另外一个角度去想。有偌济事吼，可能咱家己无法度去看咧文书，嘛无去看咧看见的书。但是当咱的兄弟姊妹，伊领受对上帝感动、对圣神来的文书，伊讲我唔忙来侍奉这群的人，来做这个侍奉的事，咱要怎去？放在伊做伙来思考，所以伫即个十二章到十四章的时候，来到第十三章，咱就拢知影有一个叫做爱的真谛，哦，啊，这是牧师的 translation， 这是顶年咱的 retreat 的分享过，咱可以记，过来读一遍。我做爱这個，这是我爱翻译啦，讲听，听是绝对无好事，关心别人唔通过头伫家己，那无就唔免强爱滴。即、这个聆听到即我家己的汉字，即有当时感觉有哪怪怪。汉字各自表示。各自表示哦。听啊！即就是有尊重，即、这个文字无同款。听唔通看悬，无看低，无分犯着大头病。唔通强加别人来压制，唔是每边我优先，绝对唔通使性地。听无记录别人的罪状。兄弟跋倒，心唔通暗爽，却因为真理的宣扬来快跳。凡是凡事一定要忍耐，不断信靠主开恩，一直找找别人的好。无过提起当时我有外劳，只有坚持到最后。你讲，牧师啊，你这敢是《哥林多前书》咱定在咧看第十三章第四节到第七节？你注意看，是无同款的方式咧翻译。做这时阵，咱咧侍奉的时，咱咧侍奉基督、侍奉教的时，有真济遐个大头病啦、使性地啦，敢那看家己有偌好啦，无去想着别人有偌好，看家己有偌高，啊，就想着过去啊，向当时吼，咱波士顿教会开始的时候，就风光威扬啊。恁今日应该有在座有人对第一感觉今日几个吼，有无？无哦，敢那牧师一个哦，牧师是来中心，对第一感到今日去，也阁有，这嘛无简单呢，像我咧，直接几年啊？四十年。对，嘿，无啦，就是讲伫这个教会咧，前后对开始到即嘛，四十年。我中到地方，就我知影，但是嘛四十年啦吼。四十五年，吼、哦，这人讲我吼已经换几个教会了，我对迄个牧师哦，我到底一个教会待遐尼久，我拢感觉这是上帝给特别的恩赐。最近我伫加兰教会这个任期嘛特别久，第一任是两年，过来就是四年，所以哦有人都有搞提醒讲，牧师啊，教会的这个。过去的这个 track record 吼，比如葡萄牙吼，可能三年就会换一个教会，所以真侪长老就开始紧张啊，讲牧师你的时间够够啊？伊讲也想了有影的，这间教会是我大伯教会，当上久的。我常常在想一项物件，头拄我讲过，底下书房。其实，要用人的角度来看，用身体的角度来看，真侪时阵，咱要去服侍。有当时，咱感觉讲，是毋是来去一个较轻松的教会，来侍奉较好势？但是我相信，迄毋是轻松无轻松，完全是你要清楚上帝对你的目标，伊的积分是啥。服侍上帝，有当时，咱来继续伫迄个你认为无可能的所在，这有当时是一个境界。因为咱每一天拢在面对这，对保罗来看，伊对耶稣的教会讲，上尾啊，我要考劝恁，
就甲主结连，伊搁倒转来，伊我咧强调就是迄项，你安怎甲主结连？伊若无甲主结连，咱就无法度靠伊个关联个开达来成做勇壮个人，就亲像主所属专务个正教，互恁下趟徛在来拄抵抗魔鬼个诡计，因为咱毋是甲迄起个人咧交战，咱个对敌是天界个邪灵，就是即个黑暗世代污浊个关联。管理者、执政者、掌管者，所以就像上主所属专务的正教，通伫邪恶日子会通抵抗对敌的攻击，战斗到底，站在守条阵地。保罗，伊作爱咱，伊嘛清楚，即、這个世代咱生活的世代是一个属灵的战争，随时拢有迄个黑气的物件，随时拢有迄个世间掌管的代志。但是咱爱挖靠主，甲主结连，这是咱唯一的方式。啊，所以就讲，专有的军装，即咱拢做清楚。所以恁就站在用真理做大来，还有用正义做正教来称，用随时宣扬和平福音做来称，搁就不是用信心做品牌，才会通拍灭邪恶，才会火箭。搁用拯救做头盔，用信心做剑，就是上帝的话。就靠圣神专心祈祷，常常恳求，就不时警醒，时常为着所有的信徒来祈祷。这个咱拢知影，但是要安怎真正穿伫咱的心上，然后去面对。若无这个，咱要去服侍，我相信拢真困难。一边都到遐，真侪时阵无用真理来行，失去真理；真侪时阵无用正教伫遐来穿。那真侪时阵所讲的这个福音，不是和平的福音。真侪时阵也无伫信心的内面做真正的代志，遮咱拢真清楚。但是咱有去安尼来想，安尼来做。伫这个世界史上最大的问题，就是有足侪关系甲能力，遮拢咧对抗。咱讲咱是耶稣基督最主，但这个世间有太侪势力关系，看起来拢比耶稣基督的关别较大，所以咱就讲哦，安尼算算也袂好，袂通，所以去挖迄个。咱今仔讲偶像是啥物？毋是咱拜拜的遐个神明，是伫咱伫世代即中间作者遐个掌管咱的遮个势力。只有搁我的大开咧，会当开呀！伫生命绝望遮个挑战。有当时你若面对遮个势力甲关别个时，你只要搁倒转去想讲，今仔日我会当。主的开咱的内面，我甲伊结连，我甲伊相交死，我甲伊相交过活，我有新的愿望。这个愿望不是对咱家己的开啦，不是所有这个世间会当给咱的，是对耶稣基督伊关联啦。毛真侪咱咧释放的时，上大问题就是这个叫做试探甲控诉。哦，魔鬼会甲你讲，你知撒旦的字意思就是 accuse。咱真侪时阵，咱家己咧 accuse 家己，哎呦，你做了无好，别人在咧甲咱讲啥？直想，啊，就硬，这个声音就来了，人讲你安怎啦？你这安怎啦？这魔鬼上爱用伊的技巧。当你听见这的时，你还佫倒转来想讲，这是上帝给我的事吼，这是耶稣基督我安尼去做，我真做耶稣者，我要传和平的福音，唔免去管这。当耶稣基督受试探的时，你佫会记无？用上帝话来抵挡这试探甲攻击，对黑气来攻击，唔通用黑气回头转去。我讲一遍，对黑气来攻击，唔通用咱的黑气甲伊回头转去。咱有偌济时阵伫咱的服侍时，这是咱上大的问题。同工也好，兄弟姊妹也好，有当时会出伫黑气，对咱一寡挑战，唔通调低。绝对唔通用黑气，搁甲回倒转去，那呢，你就中了魔鬼的诡计。有足侪试探，伫书房的时，咱必须要。啊，咱耶稣是叫甲上帝相甲同行。咱主要读《以弗所人书》第四章20-24。来，哦，这边读，这边请兄弟来读。他说姊妹一定读了，你再看兄弟哦，声音嘛袂歹，会换来。咱主要来。可以免死心安眠的死去走走。你的眼爱将会提到北来去，又是今夜大事，要说文心。
阿弥陀佛，你已经成佛，应当具足诸佛的人，甲诸佛我换身，诸佛我因为需要的因由得大关怀，你的心主力量嘛着换身，着想做新的人，就是叫常住用心力所善现的功德。在那个上帝三个班行的时候，等下啊是耶稣基督，耶稣就是真理，啊、所以比较有咧讲，生命更新有一个动作，就是爱，其实是两个动作，一个啥，褪去旧的，啊然后穿入新的，啊这褪，什么人要去褪？家己疼，啊！咱咪感觉这句话咪袂歹啊，所以即摆咱咧考试，咱有一个问题，阮定定搬厝一个好处，什么好处你知无？嘿吼，连用袂到的吼，都无搁搬。啊，但是有当时吼，嘛感觉讲啊，这嘛是搁用袂到啦，无搁来搬来。啊，即下搬来是后边搁开始搁搬厝是讲诶，啊，这些东西就搬来，到即下无用到，所以啊，决定啊，都改用放掉。做这时阵，伫生命的这个经历的时候，上帝予咱有迄款机会，啊，将迄个旧的赶紧紧扔掉。我听你讲，那伫你个格瓦机内面藏两年，拢用无掉，毋捌摕出来用的吼，我甲你保证，袂阁用啊。我是要去送啊，还是要格瓦机洗哦，还是要去动呢？拢无要紧。伫咱生命有偌济，迄个藏伫咱的生命内面，累积足济物件，但是咱拢无咧用。唔爱咧需要，有真侪遐苦毒积伫咱个生命内面，但拢无愿意放弃，因咱感觉咱在咧顾，遮物件要安怎？真重要，放弃旧个，穿上新个，迄个生命更新才有可能。迄个要挖苦耶稣基督，爱结论的是，这样代志才发生。所以这是上帝的一个心意。所以讲继续，伊有所认输个，伊讲，所以咱做来读来，所以恁着拄去白菜。甲人甲伊个厝边讲心实话，因为咱拢是基督的肢体，你的身体唔通地数万罪，嘛唔通受气甲热络，要袂煞，嘛唔通无魔鬼有通犯入，捌做贼的唔通去偷窃，着劳苦做工来得到正当的收入，才会通帮助欠债。上帝心意有当时表达伫即个真，每一工的生活内面，拄起白餐，别人甲厝边讲诚实话。有当时你讲啊，甲厝边讲诚实话，意思是啥？啊，你生了足歹。啊，我这足诚实的啊，是这样、哦。其实咱有偌济时阵，我台湾人真假善，真个假善，因咱真惊去得罪啦，所以咱唔通吼。真侪时阵，咱拢啊讲一半，啊，惊讲伤济，还是讲真实在。真正你若有听伊，你若有服侍伊的时，这物件就是，伊会当接受。是安怎？咱会真惊去直接甲一个人分享这个代志，咱感觉我跟伊关系也袂到遐，所以我想好保留一寡。而且保留讲，人会使受气无？哦，哎，恁的生气唔通地告犯罪，人有气绝对有诶，咱就是人啊。哦，恁人讲哦，这人啊，修炼到一个程度，我拢啊，拢未生气，有阵时啊，急掉诶，我那真艰苦。但是我意思就话，咱今仔日差点出去都大发一个。但是你有太侪时阵，你气急到一个程度，哇，到即落啊，毋是你落啦，都 sunset 啊，都 sunrise， 佮 sunset 佮 sunrise 啊都。结几百年啊，拢也够可能。唔贪无魔鬼有贪吧？上帝的心意，啊，咱诚做一个圣洁、合其耶稣基督的人，去帮助遐欠亏的人。佫继续讲，这拢足直接生活的物件，唔贪讲歹话，颠倒着讲造就人的好话，互听到人得到利益。嘛唔通予上帝圣神忧伤，因为圣神是上帝上主的印记，保证恁的拯救会日得到头棒。
就拄去恁中间所有的苦毒、怨恨、受气、歹性地、诽谤甲一切恶毒，搁着用仁慈互相宽待、尊怜悯的心互相赦免，拄亲像上主通过基督，嘛甲恁赦免同款。兄弟姊妹，你其实嘛要听牧师，逐礼拜伫台顶讲道。若是今仔日即个医务所人输这物件，要困以前，还是透早起来以前哦，甲读一遍啊。然后今仔生活内面若拄着，啊，就甲实验出来。哦，我感觉安尼就会当，试看卖好无？这真简单的代志，敢毋是？有当时我感觉读伤济去啊，读到哦，然后佮倒退背啊，啊，但是倒退背是哦，啊，人怎啊倒退行？这物件有清楚哦，有一只无，太一只。问题这个困难对倒位来？有当时咱无遐大，因为咱无连接伫基督内面，因为咱无挖过信心的困难来做食，这也是保罗的问题。所以咱爱甲耶稣基督三甲同行，甲上帝三甲同行，因为你若有伊的同在时，你会甲伊三甲同行。当你甲伊三甲同行。上帝三三甲伫地时，你甲伊三甲同工。当你甲上帝三甲同工的时，你就会甲你隔壁、你厝边，即、這个甲上帝三甲同行，有上帝同在做伙同工。即款的逻辑应该足简单嘛。所以有当时咱做伙时，忽然到一个程度，那怪怪的，是不是吼？伊的上帝甲我上帝无相干嘛？是咱来查下子，咱来去倒转来。咱在这时阵，拢敢那咧故事讲。袂记起咱的感觉，若是为了做一项代志，大家拍歹感情，我相信这是上帝所喜爱。因咱是活在一个叫做 goal oriented， 吼，来完成一项物件。啊，所以为着要完成迄项物件吼，不择手段，反正完成就好。其实我讲伫教会，这都还是相反。因你甲想，上帝所喜爱是即群人会当透过侍奉、透过服侍来彼此去做。会记的，要甲上帝同工以前。上帝跟咱相隔地带，咱跟伊相隔同行。Dallas Willard 这是真出名的一个叫做熟练的导师。伊讲今仔世界所面对上大的问题，上需要，就是遐个不管是伫任何的职业文化，拢会当知影伊是基督徒，拢变做耶稣基督学生。亲像温度，亲像学徒，亲像去训练，而且个人对伊来学习，活伫上帝国度个内面，伫所有每一个人类存在个所在，每一个角落。然后另一个角落，人无学习耶稣基督个款式，当人学习耶稣基督个款式个时，迄个文化就会改变。咱拢为着台湾咧拍拼，咱拢对。政治的这款的用心，啊，即马要阁选总统啊，哦，真侪人就开始想讲来买机票来登去。哦，我伫教会时，我嘛感觉这做牧师啊真辛苦。咱明明知影讲伫教会吼，也有哪下有买的吼，啊，就去了也要登，去了要登，我拢甲伊讲，哎，恁哪就了这个钱？啊，伊也一票，伊也一票，恁登的就抵消，啊，恁就迄钱吼，就是到教会后面就是盖好，迄个无法度，迄个钱就开去，迄个方便一个吼，无可能。我意思是叫咱人关心政治，但是哈你即卖伫台北里的台湾人，到甲台湾人用偌济时间为着要关心台湾的政治，煞袂去即去，要安怎去转化台湾人的文化？若是台湾的文化，渐渐学习耶稣基督的款式，对伊的脚步来行，为着人付出慷慨，好款待人，你想迄是真做一个甚物款的社会甲文化？上帝让我们无可能的任务，你信任 possible 是安怎？因为伊爱去咱无可能的人群的中间，啊，去个无可能的所在。什么所在是无可能的所在？我跟你讲，唔免真远啦，这就是你的无可能的所在。你的公司、你的职场、甲你的家庭，是你上无可能的所在。哎呦，啊，即我的头家咧，我来先甲讲，啊，我要换出条手机条款式，你明仔载哦，即礼拜入去。上班的时候，你就去个头家的 office， 改弄，就讲啊 ，Mr. So and So， 我这边去 retreat 吼，啊，我学习到一个物件，就是吼，
我要来咱的 marketplace 吼，啊，我要来画出耶稣基督。你刚刚你甲讲，你来试看卖。你一开始安尼讲的时候，就开始我安尼我要看卖，看到底安尼你安怎画出耶稣基督的款式。今天你等于厝的是这边的 retreat， 等于是你家己囡仔讲，我这边去，你阿想就是讲，我要伫厝家做耶稣基督的学生，甚至培养你做耶稣基督的学生。你即马开始看爸爸、看妈妈，是不是画出耶稣基督的款式？有当时咱认为迄上无可能的所在，其实就是咱上近上可能的所在。上帝要给咱的任务，其实拢永远伫咱的职场，因为是 every corner。咱的属奉的基督，咱拢想讲是礼拜日，永远拢咧想着礼拜日。其实你若想礼拜日嘛，才一日尔，啊，剩咧六日嘞，咱拢无方向。上帝的心意，耶稣基督的心意，咱既然是真做伊的款式，每一个时阵、每一个脚步、每一个所在，拢是咱活出耶稣基督的一个机会。其实咱伫这个所在，咱今仔日都要 practice 这个物件。你有看出人的需要？你知影伊心肝会困苦甲艰难，若是咱已经伫遮尼遮尼久啊？刚才兄弟姊妹已经生活这么久了，咱还阁唔知影伊的需要，甲伊所咧挣扎的物件，咱来小看想想，这真多是咱无可能的任务。意思，今仔日上帝免你去外远的所在啦，对咱的教会、对咱的家庭、对咱的公司、对咱的学校、对咱所有一切、对咱的身躯边开始，过去哦，多正用心带伫人的中间，上帝，这场。我要讲一下，我这边等于台湾，我一个足大的感动。上帝要兴起后一代来改换，来扶贫伊的教会。是安怎我安尼讲？感谢上帝，予咱的教会，其实早起有咧祈祷的时，讲话人外久生两个，啊，即马过来，佫有人要生啊。哦，我讲，这教会的生哦，其实即马伫北美的台湾教会无几个。你若是讲，足侪教会，即马基本都拢。看日啦，看日知影意思啦吼，时间要到啊。阮最近伫湾区有一个教会嘛，是知影讲日子差不多要接近啊，所以就开始计划啊，讲哎是不是吼，这财产咱小可安排一下吼，无变吼，即代表要搞散吼，教会煞教育方式去进行嘞，因为拢无少年啦，因为拢无后一代。当然知影伫移民的教会，即个后一代事奉实在毋是遐尼容易。咱拢做唔忙，咱的囡仔，后边因来大汉，啊，等下哦，等下咱的教会来遮侍奉，来遮做礼拜，来遮伫遮做位，来做位堂工，这拢做难的。但是上至少你也想啊，咱的囡仔唔是做啊无去嘞，咱嘛走去教人教会侍奉啊，对无？但是咱拢唔忙，讲你一定爱等下，哦，咱等下咱会当回等下。问题是，伊若从细汉就无感觉这是伊服侍的教会，等伊无服侍伫一个教会时，伊都无认为迄是伊教会。四岁到十四岁，这群囡仔根据统计，是伫人生的中间，伊去认识耶稣基督上特别的一段时间。咱会感觉讲，70%的人，拢是伫一段时间的时，当上帝解呼召的时，伊就回应。但是问题，四岁到十四岁伫咱的中间，咱是失落的一代，因为这代的人拢在创啥？读册啦，好好用功啦，补习啦。当然，我唔是讲遐唔好，但是咱用偌济时间，甲咱个囡仔讲一个物件，讲迄个比侍奉上帝、服侍基督佫较重要。即边我生伫台湾，我一个足大个感动。台湾即个青少年，伫教会青少年，伊迄款侍奉个迄款个能力佮态度，互我真着惊。我以前咧食饭的时候，甲一群人咧分享。阮第一个 camp 差不多有200个学生，然后佫有100个即个同工，300个人爱一个宴会内面食较大，然后24点钟拢住伫迄个啊来迄、那个五义高中，南投五义高中内面，300个人食三顿，佫爱加一个点心，两个点心，下晡一个点心，暗时一个点心。安尼无讲，这么大的代志，
一个人办理，迄个人是一个十九岁查某囡仔。哇，咱听着拢哦。咱当时讲敢有可能，因为我阵嘛感觉怪怪，我两个讲，你几岁？伊看起足新鲜啊。我想讲，这嘛是差不多，同个歹势来甲讲啦，你看起来敢若三十岁。但是我讲十九岁，结果我去了解，这查某囡仔伊阵啊，就是家庭真无好势，老爸老母离开，然后教会接纳伊，回来到教会对青少年团结，伊就是遐顺服。伊知影伊的生命，伊的家庭是破碎，但是来到教会，伊的教会就真做伊的家庭。遐兄弟姊妹就是伊兄弟姊妹，所以伊真心伫教会顺服，伊对青少年就开始顺服。所以莫怪，伊若对十二岁开始，十九岁七年伫遐顺服，伊知影伊要负担的代志。伊也伫这个教会已经七年啊，所以拢知影，每年都有一个人甲伊带伫个身边讲，明年吼，我希望你来办理这个代志，所以今年教我学，教我做，啊，咱联络这个。啊，这个饭要去联络什么人，点心要联络什么人，这个什么，伊拢有一套。但是嘛，咱用我是心情，真正好好操练咱以后一代。其实现在第一食饭的是我忽然一个想法，咱拢哦，即摆拢讲这囡仔 first。我伫美国嘛，这囡仔拢大到一个程度，连校车拢袂使。那停咱拢爱哩保护儿童，这真好。但是嘛，保护儿童保护到一个程度，咱拢做唔敢无咱个囡仔去学去服侍。我常咧想讲，是毋是叫咱个囡仔哦，从开始学习要安怎伫家庭也好，伫教会也好，来服侍基督。啊，这伊要哪服侍？当然咱爱教教，当然伊也无烦。其实咱个教育，咱讲培养，事实上就是咱安怎做，伊安怎看。特别你若回去讲，哎呦，啊，牧师人哪会迄落型的？啊，安怎？啊，长老哪迄落型的？啊，技术哪迄落？我甲你讲，这莫怪大家无要做牧师，无要做长老，无要做技术。已经细汉就听讲，哦，迄唔通哦，哦，迄若去做迄款职分的人哦，我艰苦。啊，做到老官，咸到老烂，唔通哦。托尼洪博去讲，长老，你唔知过会记无？托尼讲一句话。伊讲今仔大家足欢喜，因为别人囝要做牧师。你会记这句无？你可能袂是，我会记个，因为我在场。我感觉伊这句讲了实在太好了。今仔大家足欢喜，是因为别人囝要做牧师。兄弟姊妹，咱来对细汉培养一群人，这是咱的机会，还是培养后一代啦？我向你姊妹做伙来侍奉，但是你做伙侍奉是干呐帮助伊尔，你爱甲伊去经历遮，当伊有困难的时，你爱帮助伊，甲伊做伙相佮祈祷，伊就知影这个改变唔是人的能力，是上帝圣神的开来。服侍基督事实上拢是因为咱的无方便带来予人生命的改变。你最该想所有代志，你要予人的生命改变，唔是你有法度的改变，是因为你有足侪无方便，你爱去忍受遮的。在教会里面，我们都求我们的生命怎么方便，对吧？我们如果说，啊，哎，姊妹，这跟信仰刚才相反。如果是你来相信耶稣基督，我可以就是要让我们的生命更方便的，这不管教会就有问题了。上帝很多时候都让我们做不方便的。但是在不方便的里面，你却因为这样你甘愿，你要学习耶稣基督，人的生命就得到改变。这是服侍基督。当然，搁一项，咱要咱服侍基督，牧师直接提一项，咱有真济的资源甲财富。台湾人的教会是我看过北美各种建筑的教会，伫这个代志顶端上慷慨，嘛上有会当舒服的物件。真济咱的白人的教会，你拢知影，伊每年拢有一个到一个 Thanksgiving 的时候，拢是叫做啥 Pledge， 哦，大家来小写一个。啊！你再查讲明年要做偌济预算？这台湾人教会吼，真少听讲来配钱。但是我发觉吼，足济唔捌听讲台湾人教会无钱怪问的，敢若听着讲无人怪问的。可能讲阿东牧师你讲这唔叫做废话，阿着无人当然嘛无钱啊。台湾人的教会是一群慷慨到底金钱的顶端资源。姜维斯利讲一句话：尽量去谈，尽量去听。
所以你才会当尽量去予人。上帝今日予咱足济个才情，咱今日在座拢是上帝特别赏赐咱真济恩赐，尽量去发挥上帝予你所有，来尽量去欠遮个资源，是为着要帮助别人。哥林多后书第九章第七节到十三节，这段话咱做来较好来。所以各人就照家己所决定的来服侍，唔通唔敢，唔通勉强，因为上主正欢喜服侍人。上主会将各项恩典充满伫恁中间，唔呐，互恁时常充足，过会通做各项好事。拄照经典所记载，伊慷慨真济杀车人，伊的仁慈永远存在。因为心术精气和雅静的面，嘛主事理念和人才会成就。伊会心术恁需要的精气，嘛会把恁恁民族所得的精气，上主会时常予恁富足，通随时真济需要的，予真济人通过阮接到恁的奉献来感谢上。以恁这个服侍的帮助，那解决信徒的需要，嘛予真济人会把伊因对上主的感谢，通过恁所做一项慈善的工作，真是恁的事，恁必所成的基督的福音，搁慷慨真济善家人，贪归恩光互相助。人讲吼。讲到钱的啥？运气。但咱知影方向是干那钱，今仔钱的解决哩上简单。今日上提袂出来是啥？遐哩钱吗？我唔知。有人讲我有的是时间。上帝予咱的财富是啥物？上帝予咱的资源是啥物？上帝今仔予咱会当来荣耀伊，甲人分享。迄、那个服侍是啥物？你也清楚。当你那服人的时，上帝那祝福，服侍基督，这是真重要一项事。所以，咱知影所有基督温度拢要伫生命服侍的内面来成长。你那服侍，你的生命就哪成长；你那无爱服侍，你的生命就哪未成长。出来服侍。在各方面，上帝的财政的中间，上帝让你有财富来侍奉，上帝让你有教育的恩赐，你出来侍奉；上帝让你有管理的恩赐，你出来侍奉；上帝让每一项拢无同款的恩赐，就要去做伊的教会，咱才会成长。腓立比人书的第三章十六节，另外一个三章十六节。讲好重要，这足重要。讲无论安怎，咱拢一定爱依照咱以上所遵循的规矩用前行。保罗安尼勉励兄弟姊妹，恁得爱继续效法我。我已经为着恁立了榜样，恁得爱学习遐个效法我的人。当保罗毋是亲像即卖牧师讲吼，去一个地方的教会，然后就伫遐待足久。保罗是一个巡回牧师，所以伊就去设一个教会，然后离开，然后当时下尾等下甲伊勉励。所以伊伫遐。带真济学习，即个耶稣基督学生，啊，所以学习伊的款式。然后教会，伊社会话讲，恁都爱学习，遐爱学习我，亲像我学习基督之。今日咱有真济人通学习，伫咱的教会中间，什么人是学习的对象？这是我感觉最近，我看见上帝透过这对的夫妇，因所。和上帝教会和四周的人得到帮助的，这对夫妇就是我咧讲的王家成长路，因去四月二九要去中国的这个张家界佚佗游览，所以讲要去的时，有人甲讲啊，你卖去啦，迄阵啊因为拄啊有啥物，当时咧流行，迄啥毋是鸡仔啦，迄个啥物，新娘感，那当然是就鸡仔迄类型的，我卖去啦，啊就讲都已经安排好势。啊，就去。两阿母，这对阿母，伫教会内面，因的厨房，伫湾区，大家拢知影，这个家庭长老，伊嘛是教务委员，
伊伫做一节节对社区、对教会即个贡献的代志，啊，所以就去。车要驶到张家界，以前伫高速公路，啊，头前有一台车，啊，因为小可咧落雨，所以就即打滑 skid， 啊，所以伊即个司机吼无动，甚至佫加油，结果吼发觉讲袂落雨，紧急挡车，啊，你知影速度遐尼紧，佫小可落雨，所以几台车什么飞起来，啊，什么摔落，摔落去的是正边的第二排、第三排、第四排，啊。的人拢摔出去，加上张老师坐伫第四排的倒边，伊嘛摔出去，伊张老娘当场很过身。然后这个加上张老和这台游览车跌伫迄个车卡三十分钟，伊当然是咧讲伊这个倒边的这个戏根本就拢袂安喘气，伊怎嘛感觉唔知要安怎，啊，明要过偌久人才来解救。所以伫个时阵，伊只有伫遐讲，伊就用祈祷，有怜悯，有真侪忏悔，真侪忍耐这个代志。迄一瞬间，两一秒钟，两前一秒钟，伊才被伊影响，互伊太太食。上尾一句话，伊个太太讲，并且讲这个影响全部食，安尼就结束啊。咱听到这个故事，咱感觉讲，安那安那。但是我要讲的就是经过这个代志。加上长老，伊了后，伊安尼想办法，当遐救护人来的时，拄仔用迄个油压剪，才有法度把迄个车体破坏，因为迄无法度，因拄仔伫车坡的顶悬，所以拖袂出来。所以伊讲你唔通拖，因为惊拖了吼，伊也受伤，所以伊家己安尼撸出来，然后佫家己吼，差不多行六十公尺，去到迄个路林的顶悬，去的时遐救护人讲破，伊这是啥大奇迹？无人遮尼大个车，佮跟伫车间遮尼久，佮有法度家己行起来。一个意外，一个离开世间，一个还佮活着。当嘉诚长老伊伫中国的时，真侪记者，因这大代志，这伫台湾、伫中国这种大代志，所以就真侪记者去甲伊采访。伊刚开始的时候，讲伊无法度要来去面对，要讲啥。但是了后，不能有一天，我伊敲电话我，我甲伊讲话，伊讲，牧师，我毋茫有哪有这个机会，当透过我的故事，我的信仰，互人知影，耶稣基督学生是啥？当伊咧讲的是真伤心，伊讲我要去看何冰姐，啊，我若讲伊了，我来哭，伊看情景，伊会当想象，啊，所以去看的时，这记者就对去啊，对去的时，然后伊就甲伊分享啥？分享伊的信仰，分享。信靠上帝的人是安怎？伊讲伊毋知讲偌久，但是伊讲到尾啊，伊跳跃起来看，是讲足侪记者拢在哭。然后有一篇的报纸，然后写伊的这个代志。耶稣基督学生，这对阿妈某的一生，拢是用伊的生命在侍奉。伊是用生命在服侍一个门徒，像杜秋平这个，就是顶年的这个。Christmas 的事，啊，这下拢称作天使。方平这是苏大英教的，成个毕业，然后来到美国，伫教会使用，伊伫加兰教会做这个师班的指挥，超过20多年，这是耶稣。真正听的什么感叹？是一个，就是用祈祷，用祷告。在侍奉的人，真少讲，我真少听伊咧骂人啊，咧骂人，咧讲了别人安怎。但是这款的人，今仔无伫咱中间，伊用生命咧服侍，这拢是耶稣基督学生。所以就想到一句话，伊讲我实在甲恁讲，一粒面啊无落地，土里来死，又还是一粒命条，那是死得结真济，结袂得来。这是恁生命的写照，也是这对的夫妇。加兰教会伫十年前开始找遣在宣道的底宣的团队倒去台湾，今年拄啊第十年，但是福音这个无法度免去，这是顶年翕的相片。因一生，因为这个家庭顶落伊也真特别，伊伫 Cisco， 我若无记唔对，45岁就退休啊。
伊做个新年经理，四十外岁，伊讲伊足清楚，伊要将伊较侪时间要用伫书房，即个弱势的囡仔。上帝嘛，予伊有一寡伊的即个恩赐，所以也予伊啊，伫即个生理的顶端，会当甲伊生活。所以十年的时间伫遐咧书房，今年。方便这无倒转去，但是这个时间继续要进行，因用因生命咧输，啊，所以就是今年本来我无要转去台湾的，啊，就是方便这四月二九出这个代志，我袂使，我一定爱转去，所以我就决定要转去台湾。上帝啊，真特别，拄爱转去台湾的时，这个达成长老伫第一天这个开悟的时，六月二十七，迄天。中大官食饱了后，伊就发觉讲，安怪怪，哦，发觉伊怪怪，因为讲话吼，伊是作一个作笑个啦，但是当时问伊话，我就是话安尼，安回答拢怪怪。本来这是因的 niece， 啊，讲这是伊 cousin， 啊，伊讲是讲，可能一边两边，啊，叫到迄下晡，伊说发觉 off， 袂答。啊，你讲上帝安怎安排，这么奇妙，伊两个囡仔，今年拢对伊转去，啊，就替伊开车。所以紧急的时，赶紧讲啊！咱来去家己基督教病院。啊，所以伊对差不多两点外去到家己基督教病院，啊，然后诊断。啊，迄、那个病院呢，内面有几个遮个医生主任，拢是大家做伙同工。所以伊咧前后，伊迄个是脑膜下啊出血，啊呢，迄、那个出血了后，伊会组织遐个脑膜的遮个液体嘛，所以伊就要甲伊的遮脑塞另外一边。所以到尾影响到伊的这个视神经，所以有一暗目睭作疼去挂急诊。啊，伊讲无甲医生讲，伊是车祸，伊是讲唔啊，这跟迄个有啥关联？已经两个月啊。啊，然后伊个囡仔该送去，六点钟的内面，这个手术做好势。我讲吼，这个哪里你讲啊？急诊就六点钟啊。啊，所以当我听到迄个消息的时候，我就差不多。两点我接到个消息，三点我接到个消息，我就有哪赶紧家己。我迄阵啊，我就清楚这样代志。上帝今年爱我登去台湾，就是想至少有这个代志，我会当甲伊做伙，为着伊祈祷，帮助伊面对这个代志。啊，所以吼，迄阵啊，也袂去穿遐济啊，所以我就穿一件 T 恤，今年就那穿白色个啦，啊，就穿短裤，啊，当然做做，啊，佮穿衬托，啊，就车就开咧，啊，就来去家己。好，迄间我记得足清楚，要去。伊家己个是落雨是落够大，迄搭我着亲像新西兰里啊，伊看下啊，我还有两种知影里面我会说，落雨落到根本伊是着敢亲像暗时，开去到遐个时，啊着开始甲因帮忙，吼、哦、你看天吼、哦，一个形象一个景色，长期咧侍奉台湾个即个方家庭长老，伫迄个时间，迄、那个规个家己基督教病医疗团队咧侍奉。要服侍伊，两个主任吼，塞伊的这个病床吼，啊，逐位爱去检查。我看伊吼，一家内中其中有一个是外科部的主任吼，啊，伊咧塞迄病床吼，啊，所以内面遐护士甲医生就讲，这倒位遮这是啥物事过来？真紧，啊，就检查好势了，讲一定爱开刀。啊，开刀的时候，啊，伊就伊的亲家就敲电话讲，我袂接开刀，唔通啦，家己遐敢有痛，啊，等下台北啦，吼，这。但人拢英文讲，人无人拢滚烫。还是讲，呀，今日上帝好啊，这个机会，所以就伫遐开刀，两点钟以后就出来。上帝阁行一个新者，伊若这个代志，伊无转去台湾，伊个囡仔无转去台湾，伊这个代志阁伫美国哦，有可能全人唔知迄是伊个问题，有可能困全人去哦。伊拢讲三分之一的所在已经拢。我已经跌到无法度，然后开刀，然后你敢知影？这张老，然后伊出院的时候，我无等伊代表，讲随来屏东看阮迷信厅，剃一个光头，剃一点无啊，嘛来。你哪有可能叫伊无去？兄弟姊妹，这就是伊的生活方式，敢毋是？就是我刚才讲的 ，Dr. Rudolph。伊哪有可能为着家己的需要，伊去欠一寡钱，有人互伊倒咧一寡钱，伊就搁提出去成立一个基金会。兄弟姊妹，这个就是伊的生活方式。
你的生活方式就是较想拢要想别人的需要，还是你无可能就家己留什么？上帝惊两个信者，一个信者一代无死，第二个信者去到台湾，伊这个问题得到解决。礼拜三的时，伊带领教会祈祷会，伊咧分享的时，当伊嘛真伤心，失去伊，甲伊31年。的太太，但是离婚了的是伊，我咧讲一项，讲上帝要继续使用伊来侍奉伊四周的人，特别想到台湾遐弱势囡仔，所以家庭长老伊就用方便者的这个名成立一个基金，就是专门咧帮咱这伊，因嘛讲伊一年会当募到100万的代票来帮咱这个。台湾弱势的这些囡仔的需要，不管是关注员也好，因为知影方面这真爱音乐，所以因嘛那会当去帮衬这些伫音乐顶端，虽然无钱，但是依然有机会。伊讲一个代志，每遍伊咧讲这方面这见证的事，我拢感觉讲到方面这做物哦，伊拢哭一两遍尔。但是呢，伊若每遍讲到一个故事的事，拢会哭，我就感觉这是就是伊的 passion。伊拢讲哦，特别我若去即个原住民的所在，啊，迄个囡仔哦，规世代人毋捌庆祝生日，所以当遐聚会、迄个遐宴会参加做会时，都有人 birthday 时间 celebrate， 讲遐个囡仔徛喺客个头前，毋知要安怎。伊若想到即个代志，目屎就流出来。因为原住民毋是饭，他们是无机会。遐个姊妹今仔伫咱的社会、伫咱的四周围、伫咱的社团。这些人不是饭堂，是因为无机会。谁人要还机会？服侍基督，这是伊的生命。方便者离开，对教会、对社团有一个真大。和阮的启示，咱看见这些人，因用伊的生命来侍奉，伊嘛会激励咱。当咱还阁有活命时，咱要怎继续侍奉？哥罗西书安尼讲，着不断祈祷，祈祷的时着感谢，着感谢上帝，嘛着为着阮祈祷，祈求上主，阁予阮有传道理的机会。当宣扬基督奥妙，我为着这个代志，才伫坐工，请为着我祈祷，予我会当将应该讲的奥妙拢讲清楚，着把握机会对待迷信者，着有智慧。讲话要温和，亲像用言调味，要了解安怎来应答每一个人。咱来为着所有兄弟姊妹，特别为着遐属奉传道、传讲福音的人，为着伊祈祷。互咱每一个人拢有传道理的机会，互咱传道理的时，咱是有智慧、用温和的方式，上帝给咱机会。这句诗歌是我第一遍去教人教会时，我阵还未决定去这个教会，我就讲我去45个人的教会，去到这个400几个人的教会，你敢知影？这装卡的木匠话咧，去到迄个遐尼大的教会，我跟你讲，我第一遍徛起台顶，我会惊咧。哇，你一看咧，敢那看袂了朋友，所以入去的时候，敢讲哦，即马。你牧师，你若行入去的时候，圣歌队卖出来吼，出来的时候，我唱一首诗歌咧，我就讲牧师来带队出去咧吼，安尼真特别咯，安尼出去。一首就是这首歌，迄就是方便者，迄阵来指挥。这首歌我真爱，原因是因为在讲一个，咱的生命拢毋是在伫咱家己的掌管，咱的生命是在伫要花咱的主咱的哦掌管。所以咱在外口，相信的人都无惊呀。天后伊的人无比较坚信。今仔上帝也应邀要搬过传递，伊要将关万有，所有的邦万国人要敬拜伊，因为是咱的上帝。伊是行奇妙的事的上帝，对伊来讲无过境的事。所以咱要安心坚定，咱的嘴了好咯。主要话，你讲话，咱有。
期待今仔日咱生命内面讲，上帝啊，我的主啊，你来掌管我的生命。即我感觉比啥物都较重要。教会上帝要来掌管，国家上帝要来掌管，你的家庭上帝要来掌管，你的生命上帝要来掌管。因为伊是一个行奇妙的上帝。王明哲，伊用伊的生命一生来服侍基督。伊传一个人来真侪耶稣基督学生，伊毋是用啥物特别讲道啦，伊是用祈祷，用无论。伊个囝讲：哦，我个妈妈特别祈祷，拢祈祷到久。啊，先听我讲哦，哦，我若特别要去上班哦，我旁边这有一个祈祷，我拢直直看表啊，讲你先生较紧嘞，你要面有啊，你要头家面啊。曾经我讲，我当时暗时起来的时，旁边这跪伫我的面床边啊，伫咧祈祷。兄弟姊妹，你的服侍是啥物？你可能袂晓讲道，亲像保罗，但是你会当做这样子。你看其他需要人甲伊帮助，你就是咧服侍祈祷。耶稣基督安怎讲？讲来做伫咧祭面前，就是做伫祈祷的心情到时。今日有哪些人需要咱服侍？你的生命让上帝掌管的时候，那些机会你都看得到。有多少人需要我们的帮助，兄弟姊妹，有多少人的同乡需要我们的帮助，有多少人他们活在没有梦的中间，我们也很忙。我们的主，那个独一的主，那个创造的主，有多少人掌管的时候，因为当他们受上帝来掌管的时候，生活才有梦，才有主，才有平安。这是我们的上帝，这是我们荣耀的上帝。当上帝受高估的时，当上帝受荣耀的时，这是给我们的机会。但上帝要怎么得到荣耀？不是在俄罗斯哈利路亚上帝得到荣耀，上帝的荣耀是对我们去服侍基督的时，对我们去服侍那些世人有需要的时，上帝得到荣耀。我们是多大的事情，对你的世人的开始，对你厝的人来开始，对你的同伴开始，这是上帝今仔对咱的呼召。三更起来，来吟一首诗歌好无？可能咱来一起唱几遍啊，咱才会知影。